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阳光财经周末点评，我是Sunny。由于指数会因为一只股票的调整而产生扰动，下周的大盘可能会有所不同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迪士尼今天大涨创新高，理由是什么？追高是否合适？我的期权收益已经达到了170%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 FDA 疫苗批准的消息出来之后，有一个零售商店将会布局接种计划，它是哪只股票？我已经买入了1万，节目后面会公布交易明细，请还没订阅的观众尽快订阅阳光财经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个大牛股了。大盘下周可能会比较畸形，主要原因是特斯拉入标普前一周，基金必大幅调仓换股。根据标普指数的决定，特斯拉将在12月21日星期一开盘一次性全部权重计入标普指数。那么下周就是特斯拉入标前的最后一周了。这一周被动基金会在哪一天买入特斯拉？主动基金又会做哪些动作？新郎官要进洞房之前，到底是有人抢亲还是要闹洞房？会不会把标普大婶闹得腰都扭了呢？又或者单身派对要开起来嗨一嗨呢？我们来讲一讲有可能发生的特斯拉标普效应。对于特斯拉来说，今年涨了6倍，是表现最好的股票之一。2019年的特斯拉季度财报从亏损转向盈利，到了2020年实现连续季度盈利，达到了标普500成分股的门槛。2019年到2020年，特斯拉从量变到质变，即将实现年度交车数据50万大关。涨6倍属于基本面改变的重新定价。K 线季度线上，特斯拉量价齐升，逐渐从金融市场的外围走向中央舞台，成为美股第8大市值的上市公司。这个巨大的涨幅是怎么来的呢？2020年是新能源车崛起之年，特斯拉的财务数据大幅改善，前景被看好。纳入标普和7月份股票1拆5方案，以及马斯克本人的摇旗呐喊，都是2020年特斯拉暴涨的原因。那么纳入指数前的最后一周会怎么样呢？被动跟踪指数的基金为了尽可能的拟合指数，减少跟踪误差，被动基金通常在最后一刻才去买入新进的股票，通常21日开始算，18日当天特别是收盘前将产生较大的成交量。而这次特斯拉市值大，权重大，如果在18日最后几分钟去抢着买，可能会大幅拉高当天的收盘价。不过基金经理会想那么多吗？买早了要承担多余的风险，和指数误差太多，亏了钱投资人要骂，赚了钱又不多发奖金，所以大概率特斯拉在18日星期五将会迎来大量的买盘，从而推高当天的股价。这个市场又不是只有 ETF 在买股票，还有银行、保险、主动管理的共同基金以及私募基金等，都不受跟踪指数的限制。他们不用等下周，在早前几个月就大举布局特斯拉，从而获得了可观的利润。但仍不排除有一些短线热钱要去和被动基金抢帽子，从而在18日以前的一周里面，特斯拉都会比较活跃。另一方面，被动基金正常都是满仓按权重配置成分股的，平时不留太多闲钱。那么星期五要去买特斯拉，就要卖掉别的股票，回笼一些资金。本来这事儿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调仓换股嘛，很正常的。但是这次来的特斯拉实在太大只了，要卖不少别的股票才能够腾出钱来。最惨的恐怕莫过于要被标普踢出来的成分股，哪一只成分股要被踢出去，很快也就知道了。假设被动基金要在18日买500亿的特斯拉，那就得在下周先卖出500亿的股票。如果只是卖出500亿也不是什么大事儿，但是别人预期到标普其他成分股先要被卖出500亿，都要先跑为敬，那带动的抛盘就不止500亿了，这对标普指数将会构成一定的压力。而下周标普大盘将会比较畸形，和平时的逻辑有所不同。下周过去之后，特斯拉暴涨暴跌加上高权重，将会一定程度上提高标普的波动幅度，也就是说波动率要提高了。以后看到标普大婶大象跳舞，那有可能就是特斯拉升天了。2013年12月20日，
Facebook 被纳入标普成分股。此后Facebook 股价一路上涨，成为美股最牛的科技股之一。根据阳光财经一个铁杆观众的建议，通过比对 Facebook 入标前后的情况，来给特斯拉做一个前瞻性的预判。回过头来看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 Facebook 当年加入标普只是小荷才露尖尖角，一片牛市在后头呀。7年的走势形势喜人，但放大2012年和2013年的 FB 股价走势却别有一番滋味。入标普抢筹戏码结束之后， FB 股价见顶，开始了长达半年的持续下跌，跌幅达到了 22%。 不过拿当年的 FB 和特斯拉对比，有参考价值，也有不同之处。在加入标普之前， FB 走势本来就是在弱势区间，并没有因为加入标普而产生几倍的涨幅，可见当时市场对这只上市时间不长的 Facebook 还不大认同。当时的 FB 加入标普也不是什么头等大事儿，而特斯拉这头大象加入标普是在年度涨幅6倍之后呀，前景一片大好。基金建仓这么一个美股第8大股票，就会深度影响他们的净值表现，不会轻易砸盘造反破坏。大市值股票往往表现比小市值股票稳定，很多原因也是来自于机构持仓的稳定。除了这个因素的扰动，下周大盘会有其他的风险吗？纳斯达克本周三出现了大幅下跌，除此之外的4个交易日都是收阳线。从更长的时间来看，纳斯达克仍然是阳线多阴线少。周三的大跌并没有持续，周四周五的反弹仍在周三的大阴线1/3的下方，这表明反弹较弱，下周要大涨并不容易。纳斯达克指数下方支撑线在20日均线有一定的支撑，点位是12170。同时前期颈线位置如蓝色线的地方是纳指3次突破压力，第4次才成功跨越点位，这个点位大概位于12120点，将构成重要支撑。不管是12170还是12120点，纳指现在是12377，距离重要支撑还有200多点。这条蓝色颈线确认强支撑之后，纳斯达克还得涨。纳斯达克重要权重股亚马逊、苹果等都还没有启动，科技巨头还在横盘调整。科技巨头横盘的时间够久了，预计这个月就要选择方向，从而决定大盘方向。通常没有重大利空的情况下，科技巨头调整完将是选择上涨的方向，所以对纳指下周的表现仍主张稳中看好。标普会有成分股扰动，可能会先抑后扬，而道琼斯指数做一个上升器型的调整形态，指数在3万点上方强势整理，3万点整数关反复震荡，洗清筹码很有必要。疫情结束，道指30只成分股受益股还是比较多的，下周道指仍将在这个器型内震荡，并试图向上突破。迪士尼今天创新高了，接下来我们讲讲迪士尼是不是因祸得福的一只股票。迪士尼是疫情影响很严重的公司，乐园关门，电影院关门，连体育赛事也没得转播了。但是迪士尼不但在阳光财经频道有专题研究，曾经列入必买月度股票，而且介绍了通过2023年1月超远期 Core 期权高杠杆博弈疫情恢复。这3期期权的收益到今天已经有 170%了，我在开仓当天就第一时间在节目中和大家分享了。在后疫情时代业绩恢复这件事上，迪士尼基本明牌了。FDA 将迅速批准疫苗，并通知疾控中心分发，这件长期利好正在一步一步计算到当前的股价里面。疫情给迪士尼投资人的另一个意外收获是，迪士尼从乐园和电影的舒适区被迫走出，开始与奈飞竞争流媒体。截止12月 Disney Plus 及 Hulu 合并订户8680万，预计2024年订阅超过2个亿，流媒体业务开始盈利。届时乐园的钱照赚，视频的钱也不落下，估值将远超疫情之前。有人说2024年的大饼现在画出来吃，有点为时过早。所以迪士尼创新高之后震荡在所难免，未来仍将上看200元。富途牛牛账户今天新买入了一只股票，这只是受益于疫苗分发的零售商店，平时生意就很好。今年年底到明年年底，
估计一个个都要去这家零售商店排队了。不过我今天只是买了碗，随便买了1.1万美元，占这个账户持仓的2%。那为什么要买沃尔玛呢？首先，沃尔玛本来就是个优秀的公司，做基础调查很方便，身边到处是沃尔玛的商店，生意怎么样，服务是不是让人满意，员工精神状态等等，这些信息都很容易获得。股圣彼得林奇就非常推崇在生活中以及在身边寻找大牛股，说的就是这个道理。说到底就是买那些你看得懂的股票，沃尔玛就属于很容易懂的类型。那沃尔玛和疫苗又扯上什么关系呢？北美的沃尔玛超市里面有药房，药房里面有药剂师，每年流感季节来了，很多人就去趟超市，顺便就把疫苗给打了。沃尔玛首席医疗官说，一旦疫苗批准，沃尔玛就要准备管理疫苗。联邦政府将把疫苗分到各个州，接种疫苗的先后顺序要根据州政府的决定。沃尔玛在谁可以接种疫苗方面没有任何发言权，这看起来既是个业务消息，又像是一个声明。为什么要声明呢？可能是担心沃尔玛寻求疫苗的人太多，招架不过来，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打不到疫苗这个锅是一定要说清楚的。那么打疫苗这件事儿将持续很长一段时间，可能在2021年上半年都在做这个工作。去沃尔玛预约登记接种疫苗，也就带来了人流量。人流量呢，就是商机呀。超市出售生活必需品，去了沃尔玛，你不顺便采购一点吃穿用度的吗？2020的 Q3 季报，沃尔玛每股收益同比大幅增长56%。接下来的半年到1年的时间，沃尔玛仍然将会生意兴隆，股票上涨趋势好好的。股票涨归涨，但是又慢又稳，时间会是投资者最好的朋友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，就请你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祝大家周末愉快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